Hello， 大家好。那我相信各位都有可能是在上班或是家里也有小孩，那大家都会面临一个问题，就是要如何准时上班啊。那于是呢，我们都会去买一些这个闹钟啊。那闹钟功能都很单纯那经常呢声音太小那或是功能不足，符合我们的需求因为早上上班的时候真的是匆匆忙忙有时候勉强起床了，匆匆忙忙出门又忘了带钥匙或是呢回来以后呢也忘记设定第二天上班闹钟也不会响那其实我家里也有面临同样的问题我的小孩子呢有时候上学也会因为闹钟没有响而迟到，所以呢我就替他设计了一个非常有效的一个闹钟。那这个闹钟呢，它的功能是这样子就是说你一定要把这个钥匙带出门闹钟才会停止这个它的叫声那这样就不会忘记带钥匙了那也不会说忘记这个设定了那我来介绍一下它是个怎么样的运作那这个是一个机械式的电子钟它这边可以设定时间那我是把它设定在7点那你每天回来的时候必须将这个钥匙挂在这个开关上面这是一个启动开关你钥匙把它挂上去呢就 OK 了一旦等到你早上我们来把它调快我们调快时间。一旦你早上7点到的时候这个闹钟就会开始响那我们这边用的是外接的警报器就是比一般的这个闹钟还大声因为这是保全系统的警报器。现在已经快到7点了那它响的时候呢响的会很大声，除非你将这个钥匙拿走它已经在响了。好，你钥匙拿开它就不会响了那这样的方式呢，可以保证说你出门不会忘记带钥匙当然你钥匙挂回去，它又继续响那它这个响声的时间大概1个半钟头所以等你回家的时候，你就再把这个钥匙挂上去就好了因为它超过它的一个运作时间它就不会再响譬如说它目前你回来挂上去它不会响可是呢一旦它这个到这个早上这个7点的时候它又开始响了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运作方式。我个人觉得这个方式非常理想，它同时可以解决2个问题，就是叫不醒或是说忘记带钥匙这2个最重要的问题那以上呢是我的个人的一个设计心得希望提供给各位参考欢迎各位这个依照这个方式来设计。谢谢各位观赏，拜拜。